女人正在生孩子，一个深呼吸，冲刺，呲溜一下，婴儿如同子弹一样破窗而出，正飞着飞着，小娃娃变成了小男孩，然后又长成了少年，飞着飞着又变成了青年的模样。下一秒，头上的头发没了大半，牙齿也变得稀松发黄，接着又慢慢往老年人变化，最后真落地成盒。三和四之间还存在一个整数，你有思考过吗？假如能够推算出这个整数，就可以进入四维空间，获得穿越时空的能力。这位数学家无意间发现了这个违背常理的现象，而这也成为了他的心病。负责治疗他的心理医生让他在纸上写下这个数字，可除了一到十，数学家写不出那个夹在三与四之间的整数。本着治疗的原则，心理医生试图打破数学家的妄想，于是拿出一罐糖豆，让其证明那个整数的存在。只见数学家依次拿出了绿白黄三颗糖豆，等到拿出第四颗的时候，他变得犹豫，不知道该往哪里下手。这种疗法下，数学家开始变得焦躁不安，越想证明就让他发狂。他向医生说道，可医生却觉得这是他在逃避面对，立马叫来护工，让数学家回去冷静冷静。可医生没有发现的是，数学家在离开前不仅抓了一把糖豆，还顺走了一支马克笔。数学家这诡异的举动让医生感到奇怪和疑惑，看着桌上的糖豆，医生突然想起小时候经历过的一场车祸，当年现场的糖豆不就和现在的一模一样吗？乘坐电梯时，他也思考着数学家的话语，看着楼层的数字，他竟明显感觉到电梯在经过三和四两个楼层停留的时间有些长，难道这之间真的还有一个数吗？回到家后，他查找了大量的书籍，理论指出人类生活在一个三维空间加时间维度的世界里，但物理学家认为除此之外还有七个维度，只是人类看不见罢了。摸不着头脑的医生来到酒吧，突然一颗花生炸裂开来，再一转头又看见了在写公式的数学家，医生立马跟了上去，跟着数学家来到一个巷子，这里竟有一台黑白小电视，里面正在播报几天前发生的一场车祸中，一名去世的老人似乎是凭空出现一般不知来历。这时电视机前又出现了一个男孩，医生仔细一看，那不是自己小时候吗？突然一阵电话声音响起，原来刚刚的一切都是一场梦，是医院护工的电话，说有大事发生，让他赶紧来医院看看。来到医院后，医生推开了数学家所住的304号房，此时数学家已经不见了，留下的只有满墙的数学公式以及地上仅剩的马克笔盖。医生看着笔盖，突然回忆起那场车祸，当年在现场除开满地的糖豆以外，正巧有一只没有笔盖的马克笔，一切都恍然大悟了。当年那个不知来历的老人不就是证明出整数的数学家吗？而那个阻止他证明整数的东西就是死亡。现如今除了数学家以外，世上又多了一个知道整数现象的人。女人突然感觉自己的心口空空，拉开衣服一看，再一看镜子，整个人都不好了，胸口竟然有个大洞。女人吓傻了，立马出门去看医生，可走着走着右腿也变成了一个木棍，胸口的洞也越来越大，她跌跌撞撞地继续朝医院走去，但没走多久另一条腿竟然也变成了木棍，更夸张的是她的身体也变成了木板，拖着两条木腿，女人感到绝望且无助，而路人也只是冷眼旁观。没过多久，女人就变成了一个纯纯的木头椅子，只有身上的衣服还在证明她曾是人。这时一个男人发现了她，想着家里正好还缺椅子，便把她带回了家。第二天男人在打游戏时，女人竟从背后暗中观察，男人感觉不对劲，转头一看，女人又变成了椅子。很快女人开始适应了变成椅子的生活，男人不在家时她就做田螺姑娘，整理整理家务，等男人回来她又瞬间变成椅子。就这样一人一椅过上了他们自己的小日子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三个科幻短片希望大家喜欢，欢迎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